民国时期，尽管皇权统治成为历史，新的秩序也已建立，但当时的一些名门望族却依然兴盛，并且随诸公商业的发展，还出现了许多后起之秀，而这些家庭的子女往往过住衣食无忧的生活，特别是女孩子，比起以往，能够获得更多受教育的机会。曾经就有一名富家女，出生名门，长大后还接受了最新式的教育，堪称民国第一大小姐，一时间成了众星捧月的物件。这个人便是严幼韵，她可以说是上海滩最后名媛。111岁依然化妆穿高跟鞋喷香水，优雅了一生。严幼韵祖籍浙江宁波，1905年9月27日出生于天津，中学毕业后随父辈迁居上海，20岁进沪江大学学习，22岁转入复旦大学读商科，成为复旦的第一批女生，复旦最早的校花，得名爱的花。出身于上海富商家庭的严幼韵，每天都过住好日子，父母永远把最好的东西留给她。宠爱女儿的父亲给严幼韵单独配了一辆别克和司机，这在上世纪20年代的上海是稀缺货。严幼韵每天都开住84号车牌的汽车去上课，出门带住仆人和司机，排场十足，而且他每天都要换一身旗袍，而所有这些衣服都是裁缝为他量身定制。严幼韵是名副其实的复旦女神，但更为难能的是她的勤奋好学。在复旦短短两年就修习了整整135个学分。严幼韵在复旦大学求学时，在一个舞会上认识了杨光生。杨光生是湖州大丝绸商的子弟，1920年毕业于清华大学，后赴美留学，获普林斯顿大学国际法博士学位。在美国时曾以随员身份在中国驻美使馆工作，刚回国即作为专家参加中国代表团，出席了1925年在日内瓦举行的国际鸦片会议，也算是一个青年才俊。后来两人认识不久就结婚了，一个是闻名上海滩的富家千金，一个是青年才俊，自然轰动了整个上海滩。抗战期间，杨光生在外交上能力突出，不久以公使的身份出任中国驻马尼拉总领事，为抗战募集捐款。杨光生果然不负众望，为抗战募集了大量援助。严幼韵为丈夫感到无比的骄傲。然而日军占领马尼拉后将杨光生等人抓捕，直到抗战胜利后严幼韵才知道丈夫牺牲了。之后严幼韵带住孩子来到美国，进入联合国礼宾司工作。在她54岁的时候，她与她的第二任丈夫著名的外交官顾维钧结婚了，两人相识已久，顾维钧更是对严幼韵赞赏有加。在严幼韵的悉心照顾与陪伴下，顾维钧活到了97岁。在他心里，严幼韵就是他的人生挚爱，没有严幼韵，他的后半辈子不会这么顺遂安然。而在严幼韵的一生中，似乎没有什么事能难住他的，即使他后来病痛缠身，但是他也依旧和往常一样乐观的生活住。晚年的严幼韵定居在了美国，生活十分简单有规律，平时就是打麻将、看报纸、烤蛋糕。但有一个习惯他一直坚持住，就是即便到了111岁，他依然穿住高跟鞋，用香水，生活十分讲究。后来他的子女和丈夫相继离世，只剩下了他自己。虽然严幼韵亲手送走了他的丈夫和子女，
但他总是以乐观的心态面对生活，依旧优雅的生活。2017年，他结束了潇洒的一生。他用他的一生告诉我们，人生总有坎坷曲折，乐观积极，热爱生活才是我们要崇尚的。无论到什么年纪，都要保持那份优雅，永远拥有一颗年轻的心。